25卷轴啊！啊，几个？我发现4个。等着搞，你这个房间越有事儿，是越狗屁不出。啊？我说你这个直播间啊，是越有事儿的时候越狗屁都不出。你他妈也生点气，出点好玩意儿，了不就多点东西？不出一个吗？毛都不出。刷了那么那不出一个了吗？刷了那么多玩意儿，然后让狗蛋捡了个便宜。他说让狗蛋说你下个跟他一顿骂，给他说完了，给他乐的。对呀，昨天跟我学。我说那可不嘛，那砸进那么多进来毛没出，还不如10块出的好呢。刷10块的哈。我刚开始刷了200的10块的嘛。完后边刷到25他妈的全是凶，就出了一个音乐盒。然后狗蛋不说了吗？他说我一看他们都是收尾了，我本来不想冲的，我后来没忍住，我合计冲一下吧。你刷的是老卷轴啊？新卷轴啊，不是那鼓子相当于魔法棒吗？不是，对，那个音乐盒吗？对，相当于19块9。对呀，那鼓不是相当于音乐盒吗？音乐盒29块9。我咋不刷公会票？你使公会票，我还他妈刷老卷轴。我也脑瓜子大冰。昨天可没有人刷好的。昨天他们打团可不有刷错了吗？刷他们老卷轴去了，告诉他妈还出屏了。那得多火！昨天晚上更有意思，昨天晚上打团，你知道我一般吗？看那个第一轮第一方上了15票，第二轮轮空。没报名。我看那也就是说点东西他妈点出去，瞎点行点出去，那别的事儿我干不出来。我不脑残，我是手残。干活还早呢，学生们得1点40才可以干活。还有学生不能影响人家。我跟你说啊，其实咱这回公会赛其实抽奖不亏。总体来说不亏。那个人生找来的那家伙，那刷那出啥了？那不狗屁都没出。他那个没出。你还想咋亏呀？妈呀，你那还行，总体来说。只要昨天那妈填了那么一堆卷轴子，才出了一个2000的，你还在那咋亏呀？哎呀妈呀，我